真的很少，对，而且我因为身为彝族人和云南人，我感到骄傲。那我作为歌手已经出道了6年，我竟然没有一首云南的歌曲和彝族的歌曲，所以我觉得我自己很失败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我觉得要写一些彝语歌，对，因为彝族是有语言的，所以因为彝语是很难懂的，包括其实我也在学习当中，那只有唱一首，其实你们都应该听过和副歌肯定都会唱的一首歌，送给你们。Love.